我们在做编曲时，可能会觉得主歌与副歌或者副歌与主歌之间的衔接呢不够自然，像是两首歌硬拼凑出来的。那如果有这种情况，可能你缺少了过渡音效的使用。所以说这次呢，我们来学习利用声音反转制作出过渡音效。那什么样的声音可以用来做反转呢？答案自然是每一个声音都可以，但一般常用的就是以下几种：钢琴、低鼓、军鼓、镲片，还有一些重型打击乐。我们可以分别听一下这几种声音以及它们反转以后的声音。先来听一下钢琴。那如何反转呢？很简单，选中音频，按住 Alt 键，然后加鼠标右键，选择处理这一栏的反转。注意，它不是反转声像，别选错了，一定就要选就2个字的反转。好，这样就 OK 了。再来听一下。特别有意思，声音呢就相当于倒放了。那么接着呢，来听一下低鼓。同样的方式反转处理，这个对话框呢点新版本即可。听一下反转以后的。接着呢是军鼓，好，反转一下。再然后呢是镲片，反转处理。那这个镲片反转后的效果应该是特别常见了。最后呢是打击乐，再反转处理一下。好，相信你也听出来了，反转以后的声音有一种很强的抽吸感，运用在歌曲段落之间能起到推波助澜的作用。那当然，以下这几种声音只是演示，实际同一种乐器可以用不同的反转效果。比如钢琴，刚才呢是单音的低音的反转，那我们也可以写一个注释和弦来制作。那如果你是 Cubase 元素版，可以导出这一段为音频，再导入宿主。那如果你是 Cubase Pro 版，选中这个模块，键盘 Alt 键加鼠标右键，选择就地渲染。这样呢，它就会在宿主内转成音频了，无需导入导出。那原本的乐器轨呢，可以删除。播放这一段音频。好，和刚才的在乐器轨中听到的效果呢是一样的。那我们反转处理，再来听一下。好 ，OK， 那么这也是一段不错的过渡音效，而且它的感觉和刚才一开始低音的钢琴的反转也是有一定区别的。那么这种音效在我们所听到的歌曲里非常常见，无论是流行还是电子都会用。那么我在这边随便找了2首示例歌曲来听一下。好，这一首听出来了吗？它是有一股比较强大的抽吸，将歌曲从安静推到热闹。再来听一下第2首。那么这类反转呢是比较硬朗性的。这2首歌都有一个共同特点，就是2个大段过渡时候，他们加入了这个反转的音效。那么你也可以尝试在你的编曲里加入这种效果，或者找一些网上的音乐作品来练手呢，也是没有问题的。那么我们还是以这首电台情歌举例。它在前奏这边结束了，然后进入主歌这边呢有一个空隙，那我们可以在这边就尝试加入过渡音效，那就将刚才我们制作好的反转音效任意拖过来一个。
感觉还可以哦，没有太多的违和感啊。再拖一个换一个试试。那摆放这个反转音效呢，其实要有一定的节奏感。如果你的节奏位置放的不对，那就会听起来很奇怪。那么你也可以要学会看波形。那这个波形最大处呢，可以接主歌的开头，这样做出来听着基本不会有什么违和感。谁能够将天上月亮感觉呢还不错啊。那如果你喜欢这些反转后的音效，那我们可以选中音频，按快捷键 P 框选好左右定位器，然后导出。导出后将这些音效整合进一个文件夹。QPS 10及以上的用户可以点右侧的文件浏览器，找到我们刚才整合的文件夹。那这里就有我们存放的各种反转音效，点一下呢即可试听。那么想要在工程中用的话，可以直接拖过来调用，非常的方便。